剧本都写不出的尴尬瞬间，林更新在某综艺当众嘲笑欧弟打呼噜。现在听一下啊，这深夜的呼噜声啊。传到我。可接下来发生的事情却让他当众打脸。看到邓超的无可奈何，只能说一句：你们彼此了。节目中，沈梦辰被问到不喜欢海涛穿什么时，他的回答得罪了现场所有人。那你接受不了海涛穿什么？他会把衣服扎在裤子里。胡一星在游戏中精准打击，确定不是专业选手吗？翟湘文在跳高时不慎扭伤，可他接下来的举动简直令人哭笑不得。黄晓明公然挑衅螃蟹时，谁料这是一只不好惹的大哥大。我不怕夹，没事，就他夹不着我，你夹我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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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夹，看你夹不着我。好痛，破了，好痛。刘宪华前一秒还在擦脏东西，下一秒就上演了大型社死现场。是不是你？哎，是不是你尿的呀？他跟。